主料藕300克，瘦肉100克，辅料葱花、蒜泥2粒，生抽5毫升，盐1勺，白砂糖 0.5 勺，红椒20克，醋15毫升，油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瘦肉切好，蒜泥切碎，葱花切断，藕切薄片，在清水内冲洗2遍。锅内热油爆香蒜泥，把瘦肉放入锅内炒，炒到肉发白后加少许生抽，炒好的肉盛出备用，把沥干水分的藕片倒入锅内翻炒，加一勺盐和半勺白砂糖，把之前炒好的肉倒回锅内，把红椒段放入锅内，加多多的醋，加入葱花拌匀即可。烹饪技巧，藕要切得尽量薄一点，而且在清水内冲洗2-3遍，把淀粉冲洗掉，炒出来的口感才会脆脆的。我喜欢吃比较酸的，就加了多多的醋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